参学的时候叫参访也啊，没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之处，在哪里练呢？一切时一切处，在六根接触六尘这个地方练功夫，眼见色，不起心，不动念，不分别，不执着。如果真正这四句都做到了，成佛了，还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执着，菩萨啊，比佛降一等。所以菩萨就是修不起心不动念，而在音声上修，鼻在闻气味上修，舌在吃饭上酸甜苦辣咸上修啊，身体在接触啊，意根在知法啊，清清楚楚明明了了，不执着，不分别，不执着，这修行是何修？不是时代版的。那我们用读经这个方法，这是方便法。用这个方法来帮助我们。啊，为什么？这佛说得很清楚，般若经上讲，一切法无所有，毕竟空不可得。这几句话要明了，就知道六根在六尘境界里的，不应该起心动念。起心动念错了，起心动念就是无明。啊，分别执着就是造业。啊，起心动念是迷呀。这个地方用暗做比喻，就是不觉，就是无知。啊，不起心不动念，清清楚楚。能做得到吗？做得到。啊，如果说不起心不动念，我没看清楚，我没听清楚，视而不见，听而不闻，那什么？那是无明。啊，问你什么也不知道。啊，所以你看修行的人，他厉害。啊，他看得清楚，听得明白，你问他，他通通知道，但是他没有起心动念，他心是清净的，他没有被这个因，没有被外面的相所染污。这叫真修。啊，真修不能离开人事物，离开人事物，你到哪里去？啊，挖个山洞到里面去打坐，还是做了山洞的像。啊，那都是功夫不到家，功夫到家不要搞那些。啊，就在境界上训练，不起心，不动念，不分别，不执着。啊，那净土中有个最好的方法，就把握一句阿弥陀佛啊，那个不起心不动念那做不到啊，不分别不执不执着也不容易啊，我们就抓住一个阿弥陀佛，除阿弥陀佛之外统统放下，很快就见佛了。
啊，见佛你就真快乐啊！啊，为什么？自己很清楚、很明白，极乐世界我已经报名了，已经注册了，那个地方有我一份。啊，我寿命到的时候，阿弥陀佛一定来救我。啊，寿命没到，遇到灾难，我真想到极乐世界去，阿弥陀佛也会来救我。我们起心动念，阿弥陀佛全知道。啊，所以他会分身、化身来带我们去。啊，这个宗门教下，参方是宗门，看教是教下，都是以言表般若的真见、真知、真见啊，用这个来代表。又华严经、立世间品、十言中、于无缘外。第六个呢，叫智言，智见诸法苦啊。啊，智言能见一切法，见一切法的真相。啊，真相就是实相，真实相，真实相这个法是假有，不是真有。啊，像我们看电视，电视屏幕上的色相不是真有。啊，真是什么意思？真是不生不灭。屏幕上的相是假的，一秒钟生灭一百次，不是真的啊！所以我们在屏幕上这个色相啊，不会分别之处啊，但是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之处啊，这是修行。真修行，那不一般人呢？一般人他有分别之处啊，看到电视里面的表演啊，他们笑你要跟着笑，他们哭你要跟着哭，这就是你有分别之处啊，你被他欺骗了，错了啊，电视是假的。我们回过头来看，现实环境也不是真的，这就很大很大的进步，向上提升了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